刚来到这里时，我连一句中文也不会说，做什么去哪里都很困难。老师们就像我们的父母一样，把我们当作自己的孩子来爱护和关心。同学们也非常好，在课堂上或者在活动中，大家互相帮助，共同进步。不管白天还是夜晚，在这里非常安全，大家都很友善。最让我难忘的是，我们准备了一个大蛋糕，我们老挝班和中国班一起倒数过新年，与中国朋友一起迎接这个特别时刻，让我很感动。我无法用语言来形容那时刻的环境。彼此热烈的心情让我感到我们之间的距离被拉近了，好像我们融为一体，像一家人一样。我希望通过自己的努力，促进老挝和中国人民的沟通与理解，让我们的关系更加友好。我们和中国同学一样，可以享受资助政策。中国政府不仅免了我们的学费，还为我们提供了为期2年。每年2000元的助学金，这大大减轻了我们的经济压力。来到中国留学，是我做出的最佳决定，我绝不后悔。中老铁路不仅方便快捷，还承载着我们的梦想。列车不仅带我们驶向中国，还驶向我们的未来。